新福仙缘今日开启蜀门手游，带你畅玩迪士尼，心回童真，蜀园迪士尼。蜀门手游今日新福仙缘开启，入住新福即有机会获得长空当歌新诗装与萌宠仙灵萌小猫，与仙灵宝宝合影，还可获得免费获得迪士尼门票。梦回蜀门结仙缘，赢取迪士尼门票。为欢迎入住新福仙缘的蜀友们，蜀门手游开启了迪士尼全家福门票派送狂欢惊喜。在活动时间内，仙缘的玩家与指定仙灵宝宝合影截图，并在图中展示玩家的角色名与规定仙灵形象，将符合要求的图片上传至官方社区 APP 专贴。在活动结束后，获得点赞数最多的前三名玩家均可获得上海迪士尼全家福门票一组，内含二张成人票和一张儿童票。入住新福奖跑礼，全新时装好运领。所有入住蜀门手游新福仙缘的玩家，除了赢取迪士尼门票外，还有一份新福玩家专属的童真趣味礼包领取。打开礼包，不仅可以获得榜银、道行符等礼品，更有趣味小宝带可的，打开即有机会获得全新永久时装长空当歌。入住新福享福利，缤纷好礼拿不停。蜀门手游今日新福仙缘现已开启，与仙灵宝宝合影赢迪士尼门票大礼包吧。